新冠咳嗽一直不好，需要做胸部 CT 吗？什么情况下需要做胸部 CT？ 这几天很多的粉丝朋友一直问少军，说自己感染了新冠已经半个多月了，还在咳嗽，很担心自己得了大白肺，想知道要不要去拍个胸部 CT。 关于这个问题，我今天来给大家集中回答一下。首先我想说，新冠后的咳嗽是正常的，你看少军基本上咳嗽了13天了只要你的体温正常，你的体力，你的精神状态良好，基本上就康复了没有必要去拍这个胸部 CT。 第二呢，新冠后的咳嗽，绝大部分的人呢属于感染后的一个气道的高敏反应持续的时间最长的可能达到8周当然一些人在7到10天基本上就会消失。第三个呢，如果只是单纯的咳嗽没有合并胸闷，没有发热，没有呼吸困难，不建议去拍胸部 CT。 为什么呢？主要给大家从4个原因说起。第一个单纯的咳嗽，肺的大概率是正常的没有病变，也就是说没有肺炎，不需要做胸部 CT。 第二呢，即便有少量的肺炎就是我们所说的那种毛玻璃片状炎，如果没有提到我们上面所说的胸闷呀、呼吸困难呀、发烧呀、血氧饱和度的下降呀，就不需要治疗，也没有治疗的手段我们不要觉得肺里面有炎症了就要去治疗，就要去用抗生素、激素或者弄点抗病毒的药吃，这是没有必要的只要你没有基础疾病，对于绝大部分的人来说，病毒性肺炎是可以自愈的。第三呢，胸部 CT 是有辐射的会增加我们长期患癌的风险。胸部的普通 CT 的扫描呢是7毫伏，而普通的胸片呢则是0.1毫西弗，也就是说做一次胸部 CT 呢相当于拍了70次的胸片，它会大大的增加我们被过度治疗的风险。如果你去拍了胸部 CT， 然后其实有肺炎，你很有可能被给予激素、抗生素、抗病毒的治疗。但是你要知道，如果没有影响到你的血氧饱和度的病毒性的肺炎，通常是不需要治疗的如果这个时候你治疗了，特别用了一些激素，很有可能会增加发展成重症的风险。你听明白了吗？看到这里，很多人就要又问了，那什么时候才需要做胸部 CT 呢？这里我再和跟大家说一下，如果你有以下的情况建议你去看医生这个时候呢，我们可能需要做胸部 CT 检查。第一个，高热一直不退，你比如说持续高热超过了3天，还在39度以上。第二，呼吸急促喘不上气，我们正常承认呢，1分钟呼吸是在20次以下，如果你出现在30次以上，那你就要小心了，这个指标和肺炎的